지금 여러분들 실력 테스트를 마음 편하게 있는 실력 그대로를 좀 보여줬으면 좋겠어요. 표정이 너무 딱딱해서 노래 같은 느낌이어서.我们现在来开始发表排名，第4名有2位，严浩翔，还有第4名有2位，严浩翔 ，OK， 还有太久没有练了，确实没有做好。还有贺峻霖，然后第7名宋亚轩。这是第1次的这个初试的结果，下一次的那个评价会在几周后。OK， 然后希望这段时间能够看到你们努力的成长，然后希望在下一次评价的时候可以看到完全不一样的你们。好，今天辛苦了，辛苦了，辛苦了。哇，我期待掉了，拍的太顺了。走吧，不要进去，他们营造一个舒服的环境。我们会根据排名重新安排房间。我们的后4名换到现在的房间，也就是一会儿吗？现在马上。1名杨浩翔、张真源以及宋亚轩，咱们这边搬到4人间。不用动啊。 3人间丁晨星、马嘉祺、刘耀文，我们马上进入房间移动。这太突然了，哎呀，这种从天堂到地狱的感觉。哎，不用弄啊，我们。对啊我还是照样自己的床位坐着。我也是啊，好巧哦。如果他们现在马上让亚轩过来的话，其实说实话，我不太支持。他说实话，主要是身体确实也不行。那明天宋亚轩好之后再换。 一圈。太行了，太行了。还是搬过去。啊？哎呀，太乱了，还是搬过去。哦，他吗？ 哎，
你啊，别走，直接跑了呗。OK。啊。然后我们进行第一项，跑30圈线。OK， 跑吧。OK， 今天这个跑大圈。好爽啊！快点儿！跑快点儿！跑快点儿！还要再快？完了吗？好，等一下，蛙跳5遍来回，从这个黑线到那边的镜子。腹肌，说我数一个做一个。4，直的调直，5、6、7、8。再休息10秒。累吗？哦，不累，不累啊？哦累啊，不累啊？好累。贺峻霖说不累。不累。来吧，我们3分钟开始了，开始了。屁股下去。我腿好痛。你腿痛吗？哇，你流好多。左手。有纸吗？Thank you。OK， 休息。我的汗滴的跟水一样。来躺下吧，2个人一组放手。轻点啊！小腿不痛，轻点，轻点就揉不开啊！你脚要往2边开。那个轻点。翻过去。OK。轻点儿啊！义无反顾的交换。掌，鼓掌，一定要这么鼓的。突然大，掌，对，大，但是对。
一直在舞房跳舞，然后跳着跳着突然切到了一首我们之前一起表演过的歌。我们出首唱会就是出的第一首歌，然后就对我们来说很重要，感觉突然心血来潮，然后想跳一下。就虽然说你很久没跳了，动作也忘了，但是你还是有那种开心的感觉。因为那些歌练过太多遍了，对，然后会一瞬间的就是进去。挺感触的，然后又觉得很荡，觉得少了点东西，少了点什么。刚刚听的时候挺让我有那种很酸的感觉，你知道吧？但是这首歌就是那种，我不管别人会怎么想，这首歌对我来说是很重要的一首。我走向是你一样的小孩，我只要像我一样存在，就算在别人看来黯淡，却唯独在你心里璀璨。也许在你们的眼中，我也会是自己的英雄。要不我们约过去？哎呀，还有名字牌。什么东西？各位早上好。我也准备好。好啊。首先，你们每个人选择一号码1到7，决定了你们的命运哦。啊？会不会是一会儿要让我们做体能啊什么的？体能啊什么的？不可能，晚了，什么选到哪个数字就对应了多少的体能啊，然后别说，还真有可能。好难呀！你选哪一个？我要6，我也要6，我就要6，我幸运数字就是6。我也是6。 6只有一个，来好好协调一下。 6暂且让给你了，一个比较大点儿，比较好看点的数字。选2，我选2。
我们先换一种选择。那我要3吧，我要3，我就要3了。哎，那我要7。你选的是1，你选的是6，那我就是4。好嘞 ，OK。好，现在呢，请各位把名字后面的贴纸撕下来，然后呢粘到你们选择的数字上面。是就这个玩意儿？哎，不是一个一个贴吗？你看它那个交错的，你看，还有一个你看那个是胖，有一条直线交错的那种。什么意思？不知道。那现在呢，丁老师，请把那个黑色的纸摘下来。黑色。哦，我怕把这个撕烂。下面30，哎，我都笑。来，我给大家解释一下规则。这个游戏就是欲弯则拐，懂什么叫欲弯则拐吗？不懂。好，我给你们演示知道怎么一下。玩？欲弯则拐。好看，这是不是有个弯？我们得拐一下。好，那这是不是有个弯？嗯。为什么我要拐这边去啊？它要拐一下。这是不是一个弯？知道了吧？嗯。好，我就是这个色儿。它也是蓝色。不是，它是红色。啊，红色。蓝色。蓝色。绿色。然后再往下走，下。这个颜色代表着你们的分组，同样的一个颜色呢是同样的一组。哦。合作愉快。说大家这段时间辛苦了，然后所以我们准备了一个特别的活动给你们，就是刚才跟颜色对应的搭档一起去享受一个自由时间。你们可以逛街，然后由节目组出钱。今天的任务是说你们要选择搭配一些就是适合自己的衣服。逛街，拍照片，拍完照片以后呢，就通过投票，第1名可以获得优先选择个人舞台的出场顺序。这么重要啊！我的妈呀！好吧，那就祝大家今天逛街逛得开心。怎么退回去呢？问到点子上的这个问题。今天是我们俩人一起逛街。对。今天呢，我们的风格，我想穿的风格是日式的感觉，我想穿成大哥大的感觉。古惑仔吧？不是古惑仔，那是啥？是热血高校里的那个，就穿得很帅，我感觉。我进去，反正我就先是一件一件的，全部人拿。哦，哇，这是什么？这是天堂。随便拿，我们的拿。我的妈呀，这看衣服都是这样看的。不行。我先来套嘻哈点的感觉。大哥大是吧？大哥大，这件呢？这是啥呀？裙子吗？好，我们去那家看一下呗。好的。哇，翔哥，我天哪，你要拿第1名了，快穿上这个。我觉得你这个像是要去海滩上喝椰汁的那种，你知道吗？过来。什么？太好笑了，那个衣服，快去试一下。这我觉得绝对好看。这件，你还要给我挑个这个？快，这件。我想吐槽一下你之前挑的这个衣服，我是什么50、60岁的那种老大爷提着鸟笼出去的那种。我感觉这件你穿的肯定很有气质。好，加油，你可以。
这不是，这是，这不是。你穿上试一下嘛。我不，我觉得这个是你的风格。你快试一下。你如果是这个，我就试。我真的让你试一下。试一下，快。我真的觉得很有，好大呀！你不觉得很帅吗？好大呀！你看到没有？好大的。不过这个衣服好像还行，就是挺热的。先穿上吧，不脱了。才来2分钟我就变了个样。我的天哪！这是脸好看啊，穿啥都好看。这不是衣服来定的。哇，走，上楼。哇，马来西亚的盛世美颜，真的。今天我要一个人来逛街了，太孤单了。没事儿，我自己过自己的，挺好的啊。毕竟我还有终极大招没有放出来呢。啊，今天一个人真的太惨了。不行，我一定要争个第1，让他们看看一个人的威力有多大。不行，我要选一件特别浮夸的，我要选一件最有特色的。这件可以，这件是我想要的效果。妈妈呀，这件，哎呀，这件可以啊。那这个也太，我竟然走这种风格，这是我第一次挑战这种风格的。这个也有点是我，真好看这些裤子，最喜欢的就是这种裤子。哎，这紫的好看点，我喜欢紫的。我已经把这件的精华都挑完了。好了，就先这样吧，我要去试一试。OK，Thank you。但是不会让你偷看我换衣服的 ，Thank you。给你来个这个，里面套一个衬衫。不能，好吧？哎，这个够，哦，这个挺好看的。哎，这个可以，这个可以。我觉得 OK。我的妈呀，我太帅了！不是。这样穿就很黑怕了呀。你不是要大哥大吗？我想想，我感觉这件没有大哥大。那我就穿的黑怕一点吧。这好多裤，这个大吗？不大，小了。小。腿这么细，穿这么大的裤子，这是牛仔，这个不行，这个不行，这颜色太浅了，我不喜欢，就看着很，看着很飘。好 ，all right。哎，这个够大。好，我懂了。这个不行，我纯黑的牛仔裤。穿的正统一点。这 OK 吗？哎，你看一下，可以，还行，还行，先拿着吧。可以试一下，我觉得还 OK，先拿着吧。哇，天，这个衣服，斜长，它这件浴袍，你穿会不会拖到地上？看一下会不会拖到地上。拿，试一下，小心点，不要拖到地上。哎，这个吗？这个你试一下。这是裙子吗？小皮裙。怎么你是很想正常一下吗？那你就穿这个，你试一下。我想让你试一下。试下什么？一身紫吗？对。那一件一件的穿啊。哎，你觉得这套好看吗？我觉得挺不错的。哎，真的不错，真的不错。你觉得呢？买了吧，就拿了。哇，天哪，穿出去简直了，厉害死了，厉害多了啊！真的，你就买它了，真的，要不然再把这挂上，我天。是你吗？去挑一件合适的裤子。哦，
轩儿，你还有多久？那这是你给我挑的。我觉得这裤子，我觉得这裤子得换一换。我的衬衫可以保留啊。你的衣服太帅了，你的衣服也超级帅。但我一解开这个扣子就更帅了。还是系上吧。你也是一样的帅。那去2楼吧，下2楼。哇哇哦！我们现在来到2楼，一本正经的试一下。你要，你，哎呀你啊你我，还是个连衣裙没事。我要拿第1，我穿这个要拿第1。完了，那有人，你前面假装什么都没发生的样子。我们在帮妈妈挑衣服。对，我们是在帮我们妈妈挑衣服。那边。我这是第1次来女装区，人生第1次来女装区。你看，你真的要试吗？我天哪，我居然会是女装，没有了，真的没有想到。好吧，不要拍了，太可怕了。你穿那种贵妇，你知道吗？你是今天的第1名，好吗？太丑了。小轩，轩，你真的很好看。哎，这儿有3楼，我们要不然等一下上3楼看看。 3楼是女装啊？去看一下。Oh my god！Oh my god！这个怎么试？你这个告诉我你怎么试？我不是，我就腿软。我给你找个连衣裙吧。连衣裙？哎，我觉得这个适合你。姚文，这个适合你。Oh my god！ 哎，这个可以。我下辈子一定要当个女生。下辈子。为啥？因为我觉得女生帅起来比男生还帅。肚兜。我瞎眼睛，辣眼睛，太辣了。Oh my god！ 我看看，我觉得挺适合你。不，太黑了，太黑了。我也发现女装好好玩啊，是吧？这个好看，我也觉得还行。这个，哇，这个可以聊玩，这个你绝对是。你先试。石头剪子布，石头剪子布，不，是，套上去，对，套上去，套上去，你别笑啊！我不笑你，装上去，我不笑。不，你输了。我下辈子真的要当个女生，真的，我我好想当个女生。你试一下吧，满足你的小公主的梦。我不想当我想当那种帅的女生，你知道吗？小公举，快！我今天要是这样穿出去拍照的话，我觉得你绝对赢了。我不行了，我这真不，你在镜子前面看一看。哇，好好看！要不你好好看，感觉出戏了，你知道吗？放回来。我们现在呢，要开始决定我们到底要穿什么了。我们不要玩了，我们不玩女装了，虽然挺好玩的。下辈子绝对当个女生，我发誓。那一会儿走吧，我们去选男装。哎呀，快来2个隔壁的人嘛！真的好孤单，好久没有这样的感受了。
Oh my god. Oh, it's so good. Yes. Oh, 妈妈呀，爸爸呀。Oh, okay, it's so good. Yeah. 耶，还真有人来陪我呀！看你太无聊了吗？你这衣服好粉。他们说不能穿，就是那种背心儿，你知道吗？啊。哎呀，终于有人来陪我了。哎，豹纹，你很适合豹纹哎。我适合豹纹，真的吗？真的很适合。我发3，我发5。我试试。蓝蓝的天空。里面不穿，然后只穿一个这个，那就是露这儿。那应该可以成年的。我觉得可以，让张元试一下，那等一下试了出来，可能有点性感。哦，真的吗？这个是不够，就让你试会这个，不够特色。这个，真的吗？对，就中间就全露。不是全露，你把扣子扣好。对你扣子扣好，你去试一下。这么秀，来吧，加油！敢于创新。你，他等一下露这儿不好 ，OK 吗？打个码就 OK 了。哎，未成年。挺好看的呀。挺好看的。这么秀的吗？好帅！换条黑裤子会。可以，换条黑裤子，好坏。就这个，就这个，真的就这个。我这票投你了。你想你拍的时候扯这儿，多有男人味。其实你已经应该有一点胜算了，你知道吗？对，有是。你现在直接就预定了一票。对，预定了一票，我这票属于你的。对啊。哎，没事，就这个。感觉我被坑了，你知道吗？怎么可能被坑呢？我们为了你着想。对，我这票都给你。想想你得第1，你就可以选择节目顺序。对我，你又不用这么紧张。哦，再去看看。哎呀 ，I'm so sorry。这是冰淇淋吗？哎，冰淇淋。안녕하세요。The best, the most expensive. 怎么说 ice cream？ 1、2、3。Excuse me. Ice cream. We just can't speak English. This, how much? ？OK. Okay. He wants ice cream. ice cream. And he too. Yeah. Me too. 对 OK. 真的是 ice cream 3。Thank you. 这什么英语？这只是渣渣音乐。喂，감사합니다。我觉得我的英语一到要说的时候全都忘了，不会说，简直是美味。第2，所以说我选了什么衣服呢？你还没选，去其他家选。Hello。好，现在呢，我们都已经选好了自己的衣服。对，是的，对。然后我选了，我觉得很好看。就刘伟选了女装是吗？不知道。真的选了女装啊？对，他选的女装，你知道吗？那种裙子。太拼了，我天！哇，还穿着那个。第1让给你。那你要吗？第1我不要。第1我们不要了，让给你了。对，我们哎，你不说你票还要投给我吗？让给你。哦，我给你。你知道他穿的什么吗？他试的时候，他穿的那个60 V。他给我挑的，他给我挑的。OK，那就很厉害，很厉害。那么接下来我们就要去拍摄的地方，然后现场见吧。决定高低了，1分高下。 OK。好 ，Let's go， 真好。走了，拍拍屁股走人。又有灯插了，又有灯插。我觉得很好看。OK。
蜘蛛侠，蜘蛛侠来一个。那蜘蛛侠来一个吗？对，漂亮。耶。哎呀，好帅！哎呀！我觉得他咋凶不起来？他奶奶就很可爱型。对他不适合这种，会酷酷的。我给你放了一首很适合你的歌。对，郑源。别看我只是一只羊。你要这样，两儿聪明难以想。这样羊。跳牌。耶。我要做这个了。莫名感觉很适合宋轩。我也觉得像宋，你要跳起来。我好适合他，真的好适合，很适合这这首歌就是为你量身定做。虽然我一个他的脸都没看到，但是我觉得，好的。天哪！哇，那个穿成衣服的，好可爱。先看一下他在做什么。好看。哇！哦呦！哇！小马哥，你真的很可爱。对。好可爱，真的可爱啊！好可爱，好可爱，好可爱。不，你这俗称那个小学生发言。不是俗称防弹衣，就我觉得它像一个防弹衣。进去的时候，其实我想穿的那种热血高校那种。真的呀？你咋穿的？后来没找到，然后我就找到了我的防弹衣。可以。然后其实我觉得这个衣服穿着还挺大气的吧？对，这就是我的竞赛宣言，请大家一定投我哟。OK。我想问你在防弹吗？防弹？防揍吗？防平底锅？不，他就是穿着好看的嘛呀。我就觉得一套男人的衣服穿到了小学生地方。我觉得我儿哥今天穿的不寻常。拿个第一杯。然后让我们看一下文哥的照片吧，看一下我们的小学生的照片。初一了，期待。初一的照片，初中生。是啊，我觉得这张拍出来真的好好看。是啊，我觉得这张拍出来真的好好看。可以，挺有气势，还对，很有气势，透着对这个。哇，这张可以。哇，这张好狠。我的天哪！我觉得他自身的颜色跟这个衣服很配。对啊，里面的白色 T 嘛。可以，到我了，我要来吹嘘一波我自己。首先，为什么我要选这条红裤子？因为它象征了我火一样的热情。哇！天啊！至于为什么要选这个白色衣服，因为我当时实在不知道挑什么衣服好了，看着自己的鞋的颜色，照着挑了一个。夸自己。当然夸，多夸。我就不夸。必须给你鼓个掌了。来，你让我评价一下。点评一下吧。首先，裤子好看，然后衣服也好看。然后什么？我鞋也好看。我知道了。鞋也好看。首先我说真的，这个裤子我欣赏不来，这衣服也就一般。但是因为你白，把它给体现的还在照片上应该，就是整体来看还不错，应该。哇，等我。我觉得，你的 T 应该再有一个红的线，会好看。我先去啊。总体还是不错的。哦。看我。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翔哥的照片。哇！主要是那个光一打，你知道吗？它就更鲜艳了，就寓意着更火热的热情。
亲这边建议裤子多洗脱一点。这个回答太好了。好吗？可以换下一个人了，是吧？下一个来鼓个掌。好看，好看，好看。我为什么要选这一套呢？是因为刚开始说想就日式一点嘛，对，然后进去了，发现好像没有那么就是我想要的衣服，然后就发现了一件感觉还蛮不错的这个外套。然后至于这个牛仔裤呢，就是很随意，就看着哦牛仔裤。我这套的名字叫做还有名字，我天，对，叫还有名字啊，丁随意。哇哦，我有丁大师，诗意。我一看就是文化人。其实我觉得这套衣服能说个别的词儿吗？不要是好看，穿在我身上挺好看的。哦，我还没说完，好专业。但其实我一直觉得，就是如果下面你是不是有想搭个白裤子或者什么？没钱了是吧？嗯，对，没钱。明白了，这样我就懂了，你知道吗？好。哦，可以，我感觉好，那种颓废感很好看。可以的。我就投他了啊！谁看到我不投他，我就把自己那票投给自己。快，评价一下这些照片，我迫不及待想得到你们的赞美。没我好看，没我好看，就那样吧。该贺了。啊，该我了吗？哦，啊，我觉得就一般，还好。哎呀，就这样吧。对，就这样。知道了，不用介绍了啊。好了，怎样啊？知道了，说完了吗？你穿成那样，你好意思说我？我知道了，最后几分钟那些事儿。好了。虽然你单看这件衣服和这条裤子，你会感觉它很普通，但是配在一起，哇，简直是 low， 更普通。这个裤子可以卷上去的。我觉得你这一套就很像那个酒店那个服务员。先生，你需要什么服务？对，就很像。对，今天晚上吃饭，盘子你包。小贺。哎，那还好。但我觉得啊，虽然很像服务员的衣服，但穿到你身上，我就感觉到了就是感觉到了另外一些东西，就是长得比较好看一点的服务员。对啊。哦，这套照片我就感觉就是刚睡到一半被强行过来拉下拍照，落枕了，对，又落枕又没睡醒。他这块表真秃，真的有点秃，像是做表广告似的。啊，我觉得嘛，这套照片拍出来很有感觉，就是很有故事。就是从这个照片中看出你对卖表的渴望。卖表的渴望，把这个表卖出去的渴望。给我吧，20块钱。他摸脖子是为了炫耀他的表。对呀。可以吧？好了，可以结束这个话题了啊，可以结束了。听我们的这个配送员起来。哎呀，那首先我说一下啊，我这个不是连体衣，我没有敷衍这个节目。其次，这2个衣服是在不同一个区域，我用心挑选的。然后这个衣服的它亮点就在这个线，全都是黑线，你有没有发现？我发现了，这个还有这个2个都，你可以把那种带着夹的笔夹在这里，这就是当配送员的。我知道了，你这出去送外卖的时候，这挂根笔，这挂个那个记账的那个没有了，谢谢，希望大家投我一票。好。穿的我觉得如果再鲜艳一点的话，我可能会更喜欢一点，因为就还不够鲜艳吗？更亮一点，这个黄色，就穿得像很鲜艳的小红人儿。对，我觉得啊，首先雅轩本来也是挺可爱的嘛，然后加上这个颜色，加上这个衣服，加上这个裤子，穿我们身上都不行，因为我们都不可爱，就你可爱。对，就很符合你穿起来就是秒杀一切。除了我。
挺好看的。夸我的同时也夸了他自己，无数人。这一波艺术这一波操作非常厉害，反手一波夸奖，就是很好看嘛。然后让我们来看一下宋子的照片吧。哇，笑得好开心啊！哇，真的，这个假笑笑的哦。挺好看的，真的真挺好看的。不，有一种不一样的风格，和他现在，你们不觉得吗？就是现在看起来比较可爱，但是拍照的时候又不一样。对，感觉是另外一种风格。我这衣服真的随意，没有还比你更随意的在后面。虽然有点随意哈，但是挑了蓝的、黄的、红的、紫的、绿的、白的。最后决定穿橙色去上舞蹈课，对吗？算了吧，舞蹈课就算了吧。我觉得，而且主要是你知道为什么？就是我们公司的代表色是啥？对吧？这个酷，看我这个，我给你一票，我也心死了，我也就要给你，我也得给你一票。你说这话的意思我明白了，好了。好了，我明白了。这个不大家不投不行，不投必须对，不看着办啊，各位。那他不其实第一了？那没有办法呀。拿！就凭这句话，对不起，不投了，不投了。我说那没有办法，你们投我真是我的荣幸啊！别说了，不投了。这衣服我没话说啊，这裤子有太棒了，这裤子哇天哪，简直就像是刚刚最后1秒钟随便抓了一条出来，紧张的原因可能是，哎呀，马上要走了，马上要走了，裤子没找了，哦，这有条裤子走了，就是这种感觉，差不多吧，就是看到橙色的。热身准备中，对，舞蹈的第一个动作，对，哇，哦，这个他是舞蹈老师，我来开肩了。我感觉跟大家不是一个风格。你真的是在准备上舞蹈课？真的是舞蹈课。第一个先拉，我俩祈祷。1、2、3、4，挺尴尬啊。来，小马哥，小马哥，到我了，哎，到我了。算了吧，你这个。小马哥平常生活中的说法，我觉得我这身上充满了国际化，充满了国际化，这是个病句。充满了国际化的气息。OK，看我这条裤子，跟那条裤子是不一样的，但是你看，就是不一样。但明明他们都喜欢这条裤子，是不是？那是。对，就是喜欢这条裤子。先给你一个机会。实话，那条裤子真没上。旋风嘛，旋风，就是其实仔细看还觉得高级词汇，真的高级词汇，这是螺旋丸。高级词汇拉票。高级词汇，对，高级词汇就很高级。这顶一上添花。对。然后衣服挺好看的，裤子也还可以，但是还是没跟着特高。你要不晚上的充电器啊？哎，我给你。好，哎，没他好。不是没手机吗？哦，你们对啊，我们1个小时啊。哦，对啊。但是还是如果分开来讲，就还挺不错是吧？对，分开来讲的话，其实这件衣服还不错。如果你送我的话，我就说还不错。哎，就一般啊，跟你这。我脑中现在在想想什么照片？分析吗？不是我在想到底该不该在这边。挺好。你这拍，哎，这个衣服上镜很好看。哎，这张可以，这样可以。行走的小马哥，这样可以。行走的衣架，这样我感觉它是飘起来的，因为它后脚。就说你腿太长了。对。行走的衣服架子。OK，好看。想要赫尔的那件，因为他的那件我有件黑色的嘛，然后我也想要他那件白色的。每个人的风格气质就决定了每个人穿衣服的一种品味，还有穿衣服呈现出来的一种效果。马嘉祺那上衣还不错，就那一件吧，其他我就觉得没有我衣服好看。其实我对今儿的特别满意，因为他穿着拍照就感觉那种有一种颓废的美。今儿那件吗？
我觉得第二那件还挺好看的，说实话。还有，一会儿那个防弹衣还不错。其实我觉得宋小轩那个特别有创意。小贺身上那件，还有耀文身上那件都挺好。你也有可能。我们的规则是第一名能够决定自己在下一次个人舞台上的出场顺序。其他的各位成员呢，我们现在其他各位同学，我们是会用一种抽签的方式。张选第一了。宋小轩第一。宋小轩第一。宋小轩第一。不是我，反正我投了宋小轩了。我觉得是第二，因为我投了第二。我也投了第二。我投了小马哥。跟谁？跟张远。对呀，我投了你和宋小轩。是意料之中的还是意料之外的？意料之外的，不然他们不会投啊。一半一半。我好饿，点菜吧，走。我想吃牛肉，它这个牛肉是要点吗还是？来，道歉，感谢。我们是不是应该干一杯？这样开心啊！这个小担当第一次来韩国，来，干杯！祝大家之后舞台一切顺利，一切顺利，加油啊！反正，这你们手上这个票是112号线100。哦天哪，是我们112号。哇哦！等一下，我去看一下。哇，真的好吃，我天！不好意思，第一次。受不了了。还有麻辣香锅，在这边。别人就只有俩。有4个。是你拿。幸福的味道。但是想到吃完又要回去训练，唱歌咋样？勉强。我不行，我有点困了。我舞都还没学完，最担心的可能是舞蹈。本来是担心的是声乐，但现在我最担心的其实是舞蹈了。我现在最担心的是舞台上的一些东西。舞台上的表情。关键我们俩舞蹈只有几天练习时间，有点困难。反正尽力嘛。接下来为大家介绍本节目的助力方法：使用微信账号登录超级星饭团 APP， 为喜欢的少年助力。每个用户每天拥有5次助力机会。登录 TF 家族官网或 TF Family 微信公众号，还可获得额外的助力机会。第2阶段助力截止时间为2019年8月2号14点整，助力结果将于2019年8月2号16点整公布。本阶段排名前3位的少年将拥有在直播演唱会中 solo 演出的机会，第1名还将成为7人舞台的中心位。快来为你喜欢的少年助力吧！现在开始台风蜕变之战的个人舞台评价，缓解一下压力。妈呀，我有点紧张，怎么办？无所谓了，我已经至少要比上次好一点点。我很喜欢你这一次的表现。 소름 돋았어요. 이게 평가를 해야 되는데 그냥 공연 본다는 생각으로 아무 생각 없이 봤던 것 같아요. 今天第1名、第2名是